经理、理想、管理、理解、修理、理发。办理、理论、理由、物理、心理。讨论、无论、议论、理论、论文、争论、结论。感冒、感情、感教、感謝、感動、感人趣。感受、感想、感激、敏感。特別、特點。獨特、特色、無特、特殊。改變、改正、改善、改革。